亲爱现场的朋友们呢，欢迎来到我们的2013年国际台北食品展哦。您现在所在的摊位呢，在我们的 D0425吃万福特提供呢最佳最优质的牛肉红烧料理包哦。这样子的调理包呢，绝对不是一般的料理包可以比得过的，因为我们在一般常温呢就可以保存1年了。如此棒的一个技术呢，当然是因为我们特别跟我的实验所以及呢包装的过程都是和我们的 HACCP 以及ISO 22000的这样子的工厂呢特别一起合作制造的，所以呢如此精致的料理包还采用来自纽西兰以及澳洲这样子精美的肉质，不含瘦肉精的肉质呢就包含在我们的调理包里面。更重要的是，我们的汤头呢也绝对不含任何的味精，不含任何的防腐剂，更让各位呢吃得安心，吃得健康。每一天呢，只要让你呢花到5到10分钟的时间，可以轻轻松松的呢吃到一顿像妈妈的味道，像家庭最棒的一个美味的牛肉汤面了。当然，在常温保存1年这样子的一个状况下面，也可以呢让各位呢省下了开冰箱的电力，省下呢冷冻冷藏的时间哦。在常温保存1年，而不是15天，也不是1个月，只要1年了，这么长的时间呢，买回去想什么时候吃就什么时候吃哦。那最特别的是呢，在今天我们的活动摊位，只要您来试吃，马上就可以带走一张摸彩券哦，帮我们填写清楚呢，丢到摸彩箱。今天下午3点半的时候呢，将会抽出我们现场的幸运的观众朋友哦，把我们的最棒的礼物给带回家。那如果没有抽中的朋友也没有关系啊，在7月中我们还是会抽出另一波的大奖。因此，各位呢拿到摸彩券，千万要记得哦，要帮我把名字、电话以及地址都写清楚才可以哦，这样子才不会错过呢我们10万伏特这么特别、这么棒的一个牛肉料理包，要带给各位呢这么棒的一个产品，这么棒的一个美味哦，所以千万不要错过了，就是在今天3点半的时间哦，试吃，然后呢填写摸彩券，并且把我们的奖项给带回家喽。